小猴子妈妈的手艺真好，我吃得好饱哦。而且它好温柔哦，看见我的衣服磨破了，还帮我补好。你也可以这么温柔的哦。对不起，我知道我很任性。我答应你们，以后一定当一个体贴的公主。我也答应你会专心赶路，好吗？打勾勾。救命啊！妙宝了，我们正在那庙吗？声音是从那边传来的，我们去看看。不行，你答应我要专心赶路的。兔子，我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看，你把我妈妈的东西扔河里了，快，我们快去帮忙。不准去！兔子，我们不能见死不救吧？小熊说的对。我不管了，你们刚刚才答应我的。别吵啊！我快不行了。我是好野狼，救命啊！我们不会游泳啊！让你娘撑住，我们一定救你！大家快一点，找个长的树枝来。什么？小兔子，快来帮忙！我不要！找不到啊！那好了，小熊，你们得力把大野狼拉上来。哦，好。大野狼，你抓住我的手。我真的需要